曾馨梅一袭碎花洋装搭配高跟鞋，魏小鲁海风狂吹华丽开唱。台风稳健展现绝美歌喉，台下观众超捧场，听得如痴如醉，狂挥手上的竞选旗帜，仔细看上头是大大的蔡其昌的名字。要捷运南线，是咱海线甲咱关系的一条捷运，到咱的路是六四五百米的大桥，爱你海线来拍的声音。爱讲甲无声，抓起枪无差，甲大家拜托，咱的市长看大家怎样，逐天伫全台湾咧选，未输全台湾则是的选民，啊，台中都不是的选民，咱祝福卢市长总统的梦，啊，市长抓起枪来做。蔡其昌近期民调攀升，回访沙鹿地区，跟在地议员杨典忠以及王立任大合体，展现绿营团结。母鸡带头小鸡助攻，就算喉咙烧瞎，仍大声强调海线的居民应该把自己人送进市政府。选战倒数，蔡其昌说，这一次参选台中市长，一步一脚印跑遍全台中625个里，讲了超过700场的座谈会，就是为了力拼赢回台中。相信邱婉萱真台中采访报道。